47岁的石娜是世越号船主于秉彦的女儿。她在沉船事故发生一个月之后潜逃到法国巴黎，并在巴黎居住超过一年。于秉彦的大儿子于大军今天则出庭面控，他被控失信700万元，而检方相信这笔被挪用的巨额公款是使得改装船只时出现缺陷导致船只沉没的原因，检方要求判处他4年监禁。至于船主于秉彦本人，则在今年7月被发现横尸农场，目前死因还在调查，但是排除遭人谋杀。在4月沉没的世越号夺走了300多条人命，有140多人受伤。